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 Stella 李慧芬，今天要跟大家推介两只股票。第一只要跟大家推介就是长城汽车2333的集团，主要就经营范围包括就是汽车整车、汽车零部件、配件的生产制造的销售和相关的售后服务、模具加工和制造、汽车的修理、普通的货物运输、专用箱式的运输等等的。集团就公布，根据中国企业会计准则，今年首季的营业总收入就是336亿人民币，按年增长了 8%， 净利润就是 16.34 亿，按年就微跌了 0.3%， 基本每股的收益就是 0.18 元。另外大家要注意的就是中国汽车流通协会表示，受到多地的疫情影响，四月份的汽车销售的双库存系数就是偏高的，上游汽车的生产企业出现了停工停产，终端部分的经销商为期一个星期或者是更长时间是关闭这个门店的，消费动力就是减弱了。汽车的整体销量明显是下挫，导致到经销商的库存水平是三连升的，预计五月的汽车销量和四月份相比的话会有所提升，但是市场是持续低迷，汽车的产业链相关企业持续都会是承压的，终端消费需求就会是转弱，而且亦都是无法恢复回去正常水平的。见到长城汽车在之前由于就是内地出现的政策，令到它在9元水平的时候出现很多的买盘吸纳，令到它在那个月线图上面做了一支大洋烛，不就是说长城汽车股价已经是见了底的，接下来就会是反复偏强的。第二隻要推介就是領展基金823的，就集團主要就是投資房地產，還有就是包含零售以及就是商業部分所有類別的發展項目，從事物業發展和這個相關活動的。集團就會即將公布全年的業績的，之前公布了這個中期業績，收益和那個物業收入就是淨份額就按年增長了 10.4% 和 8.8% 的，去到58億和44億。最近就是香港同三月份同埋四月份嗰個食品通脹率分別達到就4.6%同埋4%啦，將係有利於領展租户嗰個嘅銷售嘅，因為佢哋嘅食品相關就係交易就會比較高，佔 67%。如果同三年前相比嘅話，食品通脹率已經係上升咗 11% 嘅啦，可能就會支持到續租個租金調整率喺2023至2025財年加速是去到 8% 至 11% 的，而今年上半年就是低單位數的增長的。在食品通脹和最近的併購推動之下，領展有機會在2021至2025的財年可分派的收入年複合增長率是維持在 5.2% 的。香港的疫情就雖然回落了，但是都仍然是較為反覆，還有很多專家都表示就未來數個月的有機會出現第六波的疫情，如果真的出現第六波的話，所有商場可能又是需要就是降租，也都影響到領展的收入，見到它在65元水平的時候其實都有多少的買盤吸納，令到它就是回升的。如果以走勢圖來看的話，它是一個上落偏强的局面，嚟紧话就会朝住翻咧就79蚊呢个水平进发嘅。咁我同埋我嘅客户咧都冇持有以上两只股票嘅。多谢大家收睇今集嘅内容，如果对我嘅分析有兴趣嘅话咧，就可以去秒头 search 李慧芬 Stella 噶啦。